止痛药能够带走身体的疼痛，有人夸大的说药效会残留在体内5年。乙酰氨酚这个药品通常制药之后8到12个小时之内，其实这个药品就可以完全排出掉了。药物进入人体会经过吸收、分布、代谢、排出4个过程。不管是中枢止痛药或者是非类固醇消炎止痛药，广义来说吃一颗12个小时之后药效浓度就几乎等于零。医生都会讲说，止痛药就是会伤胃，好像也会胃食道逆流这样，有那胃不舒服啊。非类固醇的消炎止痛药容易出现肠胃副作用，是因为这类的药物在抑制前列腺素的合成过程中，会同时破坏能够保护肠胃黏膜的物质。有些民众会自己配着胃药吃，认为这样万无一失。有时候搭配错误的时候，反而会产生一些就是药品的一个交互作用，反而就是造成一个就是肠胃道出血的一个风险是有可能会增加的。最好先征询医师对症止痛，有胃溃疡病史的人小心服用。大爱新闻桂林李月维台中报道。